这把我们打的是加里奥，这个怎么搞的？先推他一波兵，哎呦，吃全了。先卡在他塔前啊，推一波，速推一波，两个 Q， 走位。我不跟他打，我就推线。跟你打，我跟你打。这个武器大师很有可能会来抓我，插个眼。我压得这么深，顶着兵力哪吃得消？再来一个 Q， 推线超快。再来一个。哎，他这个皮肤的这个环看不清楚，刮你！那我给你一套。好，他死了，没了。闪现没用的呀，那个血量已经死了，已经死了。所以我们 A 他。武器在上，可以触发一波电刑。他三级了，三级还是要小心一点。他三级有个嘲讽，推一波回家吧。他不让我推线，那是不行的。那你哪能跑得过我？我这个跑速，就硬追，也不管我打野，也不管我有没有技能，就硬追。好，我撤。这套他们可能追的是我三环之后有一个提速，来一个戒指，再来一本小黄书。我们第一件出推推杖，先出科技枪，这把又是一个大优势开局。抓一把，斧刀跟我一样，他死了，他没闪，他死了，有红 buff 的，缓速，三环挡住，吃个药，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这个强杀倒是可以杀，但会被换掉。这个不敢杀，他有一个那个，还不回吗？他等级倒不低啊，他有个 TP 保住了等级，推他一波线。只能买一本小黄书，我再推一波。好，看个 W， 强推一波。来不及，走了。不跟他浪费时间，来一个左轮枪，
他现在要被我无情压制了，还不了手了。我准轮枪一出，他就没法对线了。我的爆发比他高太多。好，六级，大爷抓不动我了。两个 Q 一波兵啊。好，再吃一个塔皮，武器在上。武器还在上，抓一波去。嗯，这加料怎么还没出来？有个针眼。好，三环给点燃，先拉开，给个 W。预判没关系，跑不了，他在等盖伦接他回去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个时候不好跑啊，我们先往这里跑，他们肯定会过来的。我先按个好，那我跟他单挑嘛，盖伦在那边等我，我知道，我不走啊，我不走啊，我就这么打他就行了啊，我就这么打他，我就这么打他。三环出发，溜溜球，这波。对了，先往下跑，我先把他骗过来。他有 E 复活了，我能拖15秒吗？拖不住。好，15秒拖住了，他没摸到我，还差一点点。好 ，execute， 刚好。这波他是什么都没混到啊，他们上中耽误了太多时间。我那波 E 交的很重要，这波 E 反应要快，稍微慢一点都被他摸到了。会不会觉得我的反应很快？其实这是条件反射，是条件反射啊！他只要手一动，我们就会直接交技能，好吧？这对于一个职业选手来讲是不难的啊。我也算是职业选手呀。我讨厌担负责任。这把优势很大，他们的武器在野区。这武器有蓝 buff， 好，可以，我在勾引他们。好，来了，上当。好，一个大招炸死 Q 他 A 他三环，没吃到蓝 buff， 两个助攻。艾克不是那么好抓的啊，艾克这个英雄很恶心，很难死。所以这个武器大师是根本就不能来中啊，落地先给他一个三环。打死他，打死他，错了，没蓝了，我溜了。推推仗，从不回头看。这两把优势都特别大，只有我死了一次，但是我这次死亡是不算的呀，不算的啊，是他死的，我是塔杀不算的。如果存在限制的话，那
诺手死的。下路可以帮过去。这个摸不死了，三环的话不行，不够伤害，不够伤害，不够。感谢皮燕子的大飞机，谢谢，感谢皮燕子。来给个蓝，下去抓一波。这个小法师可以上 1v2 没问题。好，小法师死了，单薄推一波回家了。双海 CD 书，他虽然死了三次，但是他等级跟我一样。关于差不多，我有三个头啊，我的补刀也不多。有点痛，但没关系，不用理他。不用理他，我补给品多，勾引他一下。好，冲塔，没大招，狗熊的大招是可以让防御塔失效的。骗他撞，可上，可上，可以上，我得够够他。咦，这都没擦掉啊！早知道咱们补个点燃了。行吧，该回家了。没事，哎，帮忙，哎，他为什么不管我？这狗熊不理我，他帮我拍一下，我们甚至可以反杀。抓一波 VN 去，这边死了，这边死了，先卡个视角，这个 W 不一定打得动啊。三环好，往枪卡位，给个点燃，大招不需要给。
4-22，这差距也太大了。再退一步回家了，补刀不太多。算了，杀不掉，杀不掉。一套打完后面没输出了，电刑打完没输出了。哎呀，这边出来了。又是20的橘子吧，三环怎么可能没打，三环打了，就这么多输出，没有点燃。好，来，可以开，我有时光交错啊，没事，随便杀，他打不动我。这个翻滚是不可以翻他的墙的啊，我们是翻滚，不是闪烁，闪烁是可以的，翻滚是翻不了它的扭曲空间的。我溜了，我没蓝了。这两把怎么队友都打得这么好啊，搞得我没得发挥。小心，应该要投吧，是吧？这小法子跑哪去了？不行，拆不了。在温泉附近拆不了。拆塔，拆塔，拆塔。走喽，没蓝了，我得回一波蓝。好，回去当 TP 用。
整队友来，换一点杀人出，他框不到我啊，这个距离是框不到的。他出 E 我肯定能走得出去，控制好这个距离就行。他框不了，这框到了也没事。好，我们有大佬，但我没蓝了，我得回一波，我们再大回来。好，大回来，有推推杖，三环 Q 一下 W 时光交错，卡好位置，挡住，定住 E A， 好，收掉，没事不怕，我先拉开，看队友，勾引一下，给个 Q 拉开，三环出发，拉回去，好，没事，问题不大，好，定住，定住，给个点好吧。一波，回家一下，再大过来，我们这个大招就是 TP。四个头，优势太大了，这把没得玩的。